大家好，我是宁果儿。这是一个13年的龙根鸡，已经很多年没用了。最近我也出了块地，我就把洗好了。结果老汉已经不在了，然后这里面已经烤死，滤清器也坏了，还有点门开一表了。接下来我也开始弄它。这个货仔因为进水性锈了，所以需要下开全面检修清洗。哦，这里面那么多水。这个进水了生锈，这个活塞环都已经不动了。
这个给你机我已经弄好了，然后这个盖子买不到，我就用这个滤网自制了一个。接下来我就在这些泥地起了。机器我这就好了，但是我不太会理。用款点儿地，我干了几个小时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话，就点个关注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我们明天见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宁果儿。自从我的同学知道我给粉丝修东西以后，也非得拿个东西来让我修。这个时候应该在路上了，走，我们去看看是个啥。这举起来烂烂。那时候烟子通通的，我也不晓得哪烂了。来，我拿去看好嘛，看它都亮的。好。这是一个单身的自吸棒，我跟说冒烟了，应该是烧了。我现在把它拆开看是不是烧了。这个冒烟是因为这个线圈已经烧掉了。刚刚那边还看不出来，这边就明显的两种颜色都不一样。主要嘴已经被烧坏了，还是冒到烟。果然这个烟不小，这个绝缘石都已经烧坏了。这个电机烤死，可能是因为液冷里面烤的东西了。我检查了半天也没看到有任何的沙子，是这个轴承坏了，不能动了。那我已经绕好了，接下来我就要开始下线了。我要挑战一下这个电机，我能不能20分钟完成？现在是1:03分。挑战失败，现在已经1:29了。
个自吸棒我已经修好了，不知道我同学看了以后会不会觉得我买了一个新的送给他。现在我就去试这个机器能不能用了。这个固子该放水了，我把这个机器用来试一下，看能不能把水给抽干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宁果儿。这是我一个粉丝寄来的单向螺杆潜水电棒。这种电棒的话，一般维修店不会修，因为它容易进水烧掉。但是粉丝又舍不得丢，他也给我寄来了。今天我就把这个给他修一下。
夏天这么好的风景，怎么能少了火锅和烧烤？今天我就弄一个让大家眼前一亮的火锅烧烤炉，走。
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宁果儿。自从我给粉丝修东西传开以后，陆续有粉丝又拿来东西说让我修，还说这个东西我不一定会。我到实验看看是个啥，走，大家去看看。这点车难了。这点难了，这点也难了，还有冒烟烧了，你给我看一下。好吧，我去看哈。刚刚粉丝说了，他这个电稿是寄给别人用，又冒烟了，然后以为不能用，就把这些零件全部拆了。今天我就把它给修复一下，看看能不能修复好。这个机芯已经烧了一边了，你看这个颜色明显的都不一样，已经不能通电了。这个槽口里面已经烧了。电稿我已经修好了，圈子的配件我都全部找齐了。接下来我就试一下能不能用，不知道粉丝来了以后会不会觉得我买了一个新的给他。